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兜兜。伴随着三宗联盟的撤退，美杜莎和萧炎的名声再度传入加玛帝国每个人的耳中，联盟的声势也再度暴涨。黑山要塞的议事厅中，萧鼎向萧炎汇报联盟的情况。这一年来，联盟的势力几乎在帝国每一个大中等城市驻扎，联盟的斗王强者也有将近40名左右，斗皇略少，不到10名，再加上其他各类的产业，算起来可比当年的云岚宗还要庞大多了。知道联盟发展的这么好，萧炎挥了挥手，说将联盟交给他们，自己很放心。之后径直走出大厅。深夜，萧炎和不放心他的美杜莎一起等着小医仙前来赴约。小医仙因为三军撤退的事耽搁了一下，出云帝国在毒宗的掌控之中，完全是小医仙说了算。但金焰宗和木兰谷老早就想吞并加玛帝国，都不肯轻易撤退。这次大战，他们两宗的精锐力量都还一直保留着。至于燕洛天和木兰三老的伤，等他们宗门的丹药送到，就可以迅速康复。到时候，即便毒宗退出，他们两宗也可以再度整合，进攻加玛帝国。美杜莎提议趁机解决掉燕洛天和木兰三老，到时候两宗的实力锐减，自然不敢再生出进攻加玛帝国的念头。美杜莎的提议，萧炎非常心动，他转头看向小医仙，如果他要出面阻拦的话，刺杀计划会很难实现。小医仙陷入沉吟时，美杜莎身形一动，将他的后路封锁，似乎只要小医仙一拒绝，就立马出手的样子。小医仙冷笑一声，他要是想走，凭美杜莎还拦不住他。美杜莎让小医仙试试看，见他们两人又是一副要大打出手的样子，萧炎十分头痛，连忙制止他们。而后他看向小医仙，联盟是他一手创建，他不可能看着他毁灭。燕洛天和木兰三老是最大的威胁，能除掉是最好的。小医仙迟疑了一下，点点头。萧炎若是要动手，他不会管这件事。美杜莎在一旁淡淡的说：“算你识相。”小医仙会在萧炎动手时将城市外围的防御遣散，自己也会提前说闭关。动手的事必须要萧炎他们自己来，毕竟一旦泄露，会有碍毒宗的信誉。说完这些，也进入了今晚的正题：如何帮小医仙控制恶难毒体。想要彻底将恶难毒体控制，需要将体内淤积的毒素尽数凝聚，最后在体内化为一枚毒丹便可。但大陆上曾经出现过的恶难毒体拥有者，却没有人能走到最后一步。主要是因为毒丹需要的材料十分难找。炼制毒丹，第一需要3种异火，第二是7阶天毒蝎龙兽的魔核，第三是菩提化体弦。3种异火萧炎已经有了，最难的是寻找后面2种材料。不过虽然难，却也比没有希望的好。小医仙将卷轴还给萧炎后，交给他一枚玉片，让他动手时捏碎这枚玉片，他会尽力配合他。将一切交代完，离开前，小医仙问萧炎自己变成这样还当他是朋友。萧炎只回了8个字：当年的话依然算数。小医仙离开后，美杜莎目光闪烁，让萧炎明天随他去一趟蛇人族，族中的几位长老要见一见他。美杜莎有些不太自然地将脸偏向一旁。蛇人族的长老们有一种可以轻易探知别人身体的秘术，他并非处子之身的事，长老们已经知道了。萧炎一脸的尴尬，小心翼翼地问他们想怎么样。美杜莎淡淡地说，按照族规，他将会受万蛇噬体。萧炎狠狠地打了个寒颤，干笑着说，有话可以好好说嘛，他现在毕竟是联盟的盟主，真要让他受万蛇噬体，肯定会让蛇人族和加玛帝国再度闹僵。美杜莎其实也就是吓唬一下萧炎，她让萧炎明天自己去和长老们说。离开之前，美杜莎让萧炎不用再炼制护魂丹了，吞天蟒的灵魂对他的影响已经越来越弱。萧炎一句你要杀我啦脱口而出，美杜莎冷哼一声，她要是真想杀萧炎，过去这1年萧炎都不知道已经死过多少次了。美杜莎威胁萧炎，明天不准用其他的事情来推辞，不然的话。另一天，萧炎鬼鬼祟祟地从议事厅中出来时，倚靠在一旁的美杜莎慵懒地说，走吧，我等你很久了。萧炎脸上露出一个有些勉强的笑容，不情不愿地朝着他走去。正好此时，海波东和嘉刑天也从大厅中出来，看到他们，萧炎大喜，正准备开口说话，一旁的美杜莎说，我和萧炎有些要事，你们不要跟来。海波东和嘉刑天一愣，丢给萧炎一个自求多福的眼神，就赶紧跑路了。
萧炎认命地摇了摇头，苦着脸跟上美杜莎。不管当初的事是怎么发生的，他强占美杜莎的身子是事实，现在去见蛇人族长老，倒像是见家长一般。萧炎跟着美杜莎来到了一处隐藏在竹林中的房子。美杜莎进去之后，萧炎在门口迟疑了一会儿，他能感觉到房中有4道比嘉刑天和海波东还要强上一些的气息。萧炎心中略微松了口气，凭他的本事，斗皇级别中想留下他的人不多。心中安定后，萧炎便缓步走进房间。房间中，蛇人族的4位长老睁开双眼。大长老说，今日找萧炎来，要问的就是美杜莎的事。蛇人族的族长在能化为人身之前，都是处子之身，必须要经过族内的祭坛洗礼，方才能够和人行房事。现如今，萧炎不按规矩夺走了美杜莎的处子之身，按照族规，他需要受万蛇噬体之刑。萧炎脸色一变，若是真要强来的话，他可不会束手就擒。美杜莎眉头一皱，他并不想看到萧炎和长老们闹得这么僵，而且4位长老也说过，并不会为难他的。大长老挥了挥手，说现在蛇人族和加玛帝国联盟，日后蛇人族说不定还要萧炎这个炎盟盟主照料，他自然不会让萧炎去受什么万蛇噬体之刑。萧炎心中一喜，问长老们这次把他叫来所为何事。大长老和其他3位长老对视一眼，迟疑着说，这次给族长洗礼时，他们4人用秘法探知到族长腹中有一道微小的生命气息，似乎有些像是怀孕的征兆。他们的话犹如晴天霹雳，在萧炎和美杜莎耳边炸响。萧炎嘴角一阵抽搐，忍住自己想要跳脚的冲动。他和美杜莎都是第一次，怎么就有这么巧？美杜莎的反应同样也好不到哪里去，犹如一个惊慌失措的小女孩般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萧炎回过神后，吞吞吐吐地问大长老是不是感应错了。距离上次弟弟之事已经过去了差不多1年的时间，据他所知，怀孕似乎不需要这么长的时间吧。蛇人族和人类不同，尤其美杜莎这次的进化体更是远古异兽吞天蟒，怀孕1年甚至几年并非是什么稀罕的事。美杜莎此刻也从呆滞中回过神，她和萧炎一样问他们是不是感应错了，为什么这个事连她自己都不知道。大长老说是否真的怀孕了还有待探查，但美杜莎若是真的怀孕了，蛇人族又将会出现一名拥有美杜莎血脉的传人，这可是族中绝顶的大事。大长老越说越激动，让美杜莎这一段时间要格外小心。萧炎干笑着问，一段时间是多久？听到大长老说3-5年也是正常的事后，他的心中松了一口气。要是这1-2个月就确定了的话，萧炎真的是想从城墙上跳下去了。毕竟现在的他可还没有半点当爹的觉悟。大长老说，美杜莎的血脉异常强悍，婴儿还在母体中时就需要无数灵丹妙药滋养，这样日后婴儿出生实力也会越加强横，潜力也是极为恐怖。按照蛇人族的秘法，滋养分为上中下3等，培育出来的婴儿潜力也是各不同。秘法滋养所需要的条件极为苛刻，当初给美杜莎女王使用中等秘法，已经耗尽了蛇人族大部分所藏。大长老冲着萧炎露出一抹笑容，这件事和萧炎有着很大的关系，所以他也要负责任。萧炎嘴角微微抽搐，到了这个时候，他也知道这几个老家伙叫他来就是想让他负责的。大长老说他们不会插手萧炎和美杜莎之间的事，但这孩子萧炎必须上心。蛇人族此前遭遇大难，只能弄到秘法最低的1等，不过想来以萧炎的地位和实力，应该不希望自己的血脉得到最差的待遇。大长老希望萧炎为他们炼制一枚中等秘法的6品蛇髓退骨丹。萧炎忍不住翻了翻白眼。美杜莎看萧炎的神色，冷哼一声，说这件事尚未确定，便如此大费周章，是不是有些不太妥当？但这种事对蛇人族来说，宁可错杀不可放过。万一是真的话，一旦耽误了最好的时机，后果谁来负责？大长老紧盯着萧炎，问他意下如何。萧炎沉吟片刻，摇了摇头。他的举动让4大长老和美杜莎脸色一沉，尤其是美杜莎看向萧炎的目光都开始变得冰冷。萧炎抬起头，试探着说，蛇髓退骨丹虽然是6品丹药，可相比而言还是低级了点。他看天魂融血丹或许不错，问他们觉得如何。萧炎说完，看到他们几人一脸惊愕，小心翼翼地问他们，怎么了？不行吗？大长老眼中涌现一抹狂喜，连忙说，行行，当然行。他没想到萧炎居然肯花大力气炼制最高的天魂融血丹。美杜莎眼中的冰冷迅速消散，看向萧炎的目光中出现了一抹从未有过的柔和。
以萧炎此刻的炼丹水平，还没把握炼制天魂融血丹。好在大长老说，只要2年之内炼制出来就好。萧炎让他们放心，2年之内他必将天魂融血丹送来。虽说萧炎根本没有当爹的觉悟，可不论如何，那个孩子都有着萧家的一分血脉，他自然要给孩子最好的东西。大长老的脸上已经笑开了花，他将丹方交给萧炎后，就让美杜莎送他出去。2人走在路上，美杜莎让萧炎只要炼制丹药就好，其他的不用他管。美杜莎隐约知道一些萧炎和薰儿的事，她让萧炎不用担心自己会纠缠他，他只要丹药，日后萧炎想去哪就去哪，不会有人拦他。萧炎眉头一皱，美杜莎这话说的，他跟个薄情寡义之人一般。就在萧炎还愁眉苦脸地想着他们3人之间的关系时，美杜莎脚步一顿，说自己就送他到这里了。萧炎刚想说话，美杜莎却已经转身离开。萧炎知道自己刚刚的神色让美杜莎不满，只好苦笑一声便离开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豆豆就讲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豆豆的视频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